大家好，我是姬三老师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一个元素的教程哈。虽然你现在看着它是一个加速版本，其实只要你进微信群，姬三老师就会把这堂课免费分享给你。这张画是用一个东亚油画棒画的，它的名字也挺奇怪，然后造型呢也挺质朴，还是一款比较不错的油画棒，整体用起来还是可以的。在元素视频里，我有非常详细的去讲解这款油画棒它的优点和缺点。这幅画我其实画起来非常的舒服，看起来也挺舒服的，我还是蛮喜欢的，所以呢就决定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也能够慢慢的认真的把这幅画给完成，因为这幅画真的非常的适合新手去画吧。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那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吧。